成就繁华弹指间，星球之上切个界限，单脚和平安宁重流人世间，黑暗地这次居然会选择和小青丘的家人合作呢。天狐一族与我的本意都是让青丘快速成长，只要能快速达到目的，合作也未尝不可。确实，这样老爷也就不需要特地再为小青丘找历练的地方了。明天就要启程，不好好在房间休息，到为师房间来做什么？不是吧，秋宝，连老爷房间都挖密道了，你这丫头真的不是穿山甲吗？师父，师父，徒儿昨天说了很过分的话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就原谅徒儿好不好嘛？来，徒儿用大尾巴给师父扇扇风，师父气气飞走。担心亲人的心情可以理解，这次就算了，快回自己的房间休息。可是师父看上去不像是消气了，是徒儿态度不够诚恳吗？老爷他一直就这表情。那这样呢？你这是做什么？犯了大错就要露出肚子请求对方原谅，这是娘教我的。为师不都说了，原谅你了。那师父就摸摸徒儿的肚子吧。摸了肚肚就证明师父是真的不生气了，那徒儿也就放心了。麻烦。老爷，小师想摸。师父的手暖暖的，比娘摸摸的时候还要舒服。好了，为师原谅你了，快回你房间睡觉吧。我就不回去了，徒儿今晚要和师父睡。随你。师父讲故事。师父这么厉害，一定知道很多很多故事的。不讲。不要，徒儿就要听故事。好好睡觉，不然就回你自己房间去睡。好吧。师父，我害怕了吗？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离开家去那么远的地方的，要是搞砸了，徒儿的家就没了。你现在的恐惧源于对自身弱小的认知，但无需担心。真的吗？三个月后带你达到天人境时，这份恐惧自然会消失。三个月到达天人境，我真的能办到吗？你大师姐千凡从凡境到天人境用了6个月，二师姐长青是7个月，三师姐呢？师父怎么停下了？你三师姐情况特殊，可以忽略不计。我花了100年。师父你看，连大师姐二师姐都花了好几个月，你就给我3个月，这怎么可能嘛？可能，你一出生便能化为人形，体内有着成道经血脉完整的传承和3种不同的先天神通，论先天条件，你并不在他们3个之下，所以你也是个天才。我是天才，不是又懒又笨的瓜娃子。从前你无法修行另当别论，但懒和笨我想不是体质的原因。所以你若想让他人对自己有所改观，今日后定要勤勉修行，可不能再懒了。徒儿以后一定会好好修炼，徒儿要超越我爹爹，超越天狐神大人。徒
徒儿要让全山海界的妖族都知道，我白青丘不是废柴，我可是师父认证的超级天才。嗯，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，默契。睡觉。小师，后续的弟子确认下年龄，年龄太小的，可以多等些时日，长大些再收也不迟。对了，有句话小师兄最提醒下老爷。说。千帆长天弦歌，他们都是圣师系统这边安排的，而小青丘是老爷你自己选的。那句话，自己选的弟子哭着也要。小师，关灯睡觉。好嘞。太阳公公不才刚出来吗？人家还想要再睡一会儿。那怎么行呢？前辈已经在宫外等你了。秋儿乖，今天是你出门的大日子。小姨我特意到藏宝阁找到了以前天狐神大人出巡时穿过的衣服，你看看，应该挺合适的。我不要穿他的衣服，师父说我是天才，我以后一定会比天狐神大人更厉害。啊，对对对，抬下脚，小姨给你穿袜子啊。师父还说了，我比我那几个师姐还要厉害。小姨，你有没有认真听我说话的？徒弟个个是大佬第四季山海青丘灵狐出现，11月26号火热上线。